伙伴们，你最想实现的三个愿望是什么呢？一根稻草就能实现愿望，老爸用它挖鼻孔，小多拉就得到了铜锣烧，大熊走街串巷实现愿望，而胖虎却遭了殃。大熊拿个破手套让小多拉评价一下，所以嘛，麻溜拿一个新的呀。看着大熊伸手要东西，小多拉气愤难当，你把俺当啥人了？什么东西都能轻松得到，哼，还不是你惯的。大熊的脸比千层饼还要厚，稍微有点条件也是可以的呀。小多拉只好拿出许愿稻草，只要拿着这个有耐心的四处逛，就能实现心愿。小多拉给大熊演示起来，对着稻草许愿要来个铜锣烧，然后就走下楼。这时老爸冲过来借了小多拉的稻草打了个大喷嚏，别提多爽歪歪了。小多拉这可是有偿服务，要用别的东西交换，老爸身上一个钢镚都没有，把随手捡到的玻璃球拿给了小多拉。谁也不傻，咋可能换到铜锣烧呢？小多拉忍不住吐槽，说话非得阴阳怪气儿。老妈刚做的衣服正好缺颗扣子，为了表示感谢让小多拉随便吃铜锣烧，这操作搏一搏真能单车变摩托。大熊学着小多拉的样子，拿着稻草说出愿望，棒球手套，然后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出门转悠。看到小夫拿着棒球手套，就上前问要不要这颗稻草交换棒球手套。小夫像在看二傻子一样看着大熊，大熊的智商就和北极的温度一样是负的。看到前面的静香，虽然棒球手套和媳妇儿没啥关系，香香呀，要不要这颗稻草呀？可以变出好多东西呢。静香突然想起之前买的汽水100块，大熊还没还呢。熊熊灰溜溜逃走，继续溜达，看到一个怪叔叔在下水道里捡什么东西，这颗稻草刚好派上用场。叔叔作为报答要以身相许，在熊熊拒绝后送给他一本诗集。路过空地，看到胖虎正在埋头创作，脑袋中一点存货都没有，这不机会来了吗？唐诗三百首了解下，灵感瞬间上涌。胖虎也大方，把从小伙伴们抢来的果汁送给了大熊。熊熊越换越没信心，看到河边低血糖的爷爷就把果汁拿给他喝。能不能换棒球手套已经不重要了，拿到了垃圾桶准备扔掉。看着小男孩嚷着要吹泡泡，可吸管却丢掉了，大熊把吸管洗干净送给了他。孩子妈妈奖励给大熊一颗糖球，看着这颗糖球，大熊没注意脚下，糖球不偏不倚滚入酣睡的精神小伙口中。小伙把报纸送给他，拿着报纸的大熊感觉离棒球手套又远了一步。路过厕所，大叔忙和大熊求助用报纸解燃眉之急。大叔还挺小卫生的，洗了手就要暴打大熊，说啥都要送给他个棒球手套。运气来了挡都挡不住，又眼红了，拿着稻草许愿来个模型手枪，在街上就开始吆喝。这时二饼们眼了一劲儿，拿着新买的模型手枪来炫耀，背后庞大的身影出现一把夺过，可这个东西不能硬夺，一阵风把稻草吹走，得意忘形的胖虎被一块板子砸中。这个和手枪模型的日语发音相似。伙伴，你有什么梦想呢？但真心祝你此生梦想光芒，野蛮生长，永不彷徨。